来看看咱家猫眼螺肥不肥啊？沿着它内壁啊，一定要这样旋转着往外拽啊！哎呦，看看。都是这样的肥度啊！猫眼螺的话，只有一个地方不能吃，就是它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是它的腮啊，是它过滤脏东西的地方，非常非常脏啊，咱给它掐掉就可以了，剩下的都是可以吃的啊。尤其是这个螺头肉 ，Q Q 弹弹，特别有嚼劲啊！如果你鲜货做起来麻烦的话，咱家有做好的即食小零食啊，开袋就能吃，全部都是用它这个螺头肉做的啊。有喜欢吃的，一定要来上一份哦。